心中充满了恐惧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一大片乌鸦突然从他头顶飞过，小美便决定赶紧逃离这里。可就在她准备起身离开时，脚下却发生了剧烈的颤抖，而远处也传来一阵阵嘶吼声。慌乱中，小美似乎看见一个人影，于是她就顺着人影的方向跑了过去。直到跑到森林深处，小美才停了下来。小美面前突然出现一栋房子。小美进门后，玲姐赶紧锁上了铁门。随后，玲姐就一脸震惊地告诉小美，时间不多了，要冷静下来，赶紧站好。齐拉告诉小美，只要静止不动就会没事的。小美虽然一脸迷茫，但是为了活命，她只好听话照做。随后，4人就整整齐齐地站在了一面大镜